们今天要去富士河口湖，搭的是这个9:30的富士回游。这次搭的富士回游是从东京新宿站出发至富士河口湖站，车程一共2小时，是从东京前往河口湖最简单的方法。富士山是日本最高的一座山，目前已经被注册为世界文化遗产。这次前往的富士河口湖位于日本的山梨县，盛产的水果包含桃子跟葡萄，来到这边的话非常建议品尝这边的水果哦。我们到了河口湖车站啦，今天的能见度蛮好的。我们先来寄放行李，住的是湖南庄。那订它的有很大一个原因是因为它有房内的汤，然后呢晚上是在房内用餐的。我们来了缆车这附近的餐厅吃饭，因为比较有名的餐厅都是在车站附近。那我们走过去车站的话可能要10分钟左右，但是今天真的很冷。我叫的是他们的锅，它里面是有面条的，然后还有鸡肉，主要的汤底是用蔬菜去炖出来的。面条蛮宽的，但是面条有点没有味道。我现在吃饱了，那我们现在要去搭那个游览船。我们要搭1点钟的，它是每半个小时一班。这座湖就是河口湖，好漂亮。河口湖是由富士山喷发而形成5个堰塞湖的其中一个湖，也是这5个湖中最早以观光为目的而进行开发的。现在附近已经有很多温泉旅馆，如果住在河口湖的北边，就可以欣赏到富士山跟河口湖在同一个画面的美景。2楼的风真的太大，所以我们来了1楼，这边就比较温暖。它现在也是已经往回开了。我们来了这边买布丁，他们还有一些其他的产品，就是有吐司之类的。他们的面包在这里，我们买了一个，那个是半份，然后整份的话会用这个盒子装。布丁的话，我们是每个口味都买了一个，除了它的季节限定。那这个蓝色应该是最多人买，因为它就是富士山的颜色，上面还盖了白雪。我们经过了这间，它就是在布丁店旁边。虽然我们刚刚吃过午餐了，但是因为这间的评价蛮高的，所以我们想说可以进来试一下。Thank you. 我点了一杯白葡萄汁，还蛮好喝的。他们的那个酱汁是要另外自己去拿的，然后是不用加钱。我们回到了车站这边，发现有这个很可爱的富士山形状鸡蛋糕，所以我们买了一个，等一下要打算回饭店吃。那我们发现在这边其实要叫计程车很麻烦，因为那个各种的 app 都用不了，只能在路上看有没有空车，或是请饭店帮你叫了。那我们进来一看到这个区域呢，就是我们房间里面的吃饭区域，所以晚餐会在这边吃。然后外面的景超级赞的，然后那边就是我们泡汤的区域了。哇，户外的汤。那它这边是温泉水，那厕所这边的这个浴缸啊，它就会是普通的热水，不是温泉水这样子。太漂亮了，可以看着富士山，然后泡澡。然后它的浴室这边是它的备品，感觉很不错。厕所马桶在这边，所以它是完全跟洗澡的位置分开的。突然觉得只住一个晚上好像不太够，这个地方很享受，但
但是就蛮贵的。发现他这边其实给了很多不同的东西，还有这种茶叶，然后呢都有，有咖啡什么的。房间的话就是两张双人床这样子，整个空间非常的大，有一台小电视。现在太兴奋了，我不知道我应该先泡点茶来喝，还是应该要跑出去外面泡温泉。出来的话就是这样子，它还有一个特别的拉门。我们的房间就是这个，真的很赞。你再进来看一下玄关的地方，这样一进来，这个景真超棒的。哦，我觉得这边有一台大电视，我没有注意到。然后这边就是有一些可以铺床的，有些人可能会喜欢直接睡在榻榻米上面吧。那我们现在来泡杯茶好了。它这边茶一共给的是两种。那我们现在来尝尝这个富士布丁，可以看着富士山一起吃富士布丁，太漂亮了。这里面最不常见的应该就是这个苏打口味，然后其他都是比较普通的味道，什么香草啊、抹茶、牛奶都是比较常见得到的。那我要先尝尝这个牛奶口味的，吃起来比较像是原味的焦糖布丁，然后下面有那种焦糖的糖水。这个是香草口味的，它比牛奶那个甜多了，我觉得牛奶比较好吃一点。大家都应该是为了这个而去买的，它味道还蛮特殊的，因为毕竟它是这种布丁状的，它是没有办法做的真的有气泡，它就只能味道上面就是给它做的是那种苏打水的味道，还蛮好吃的，苏打口味的奶酪，然后它的膏体相较于其他的也比较软，更偏向于水状这样子。抹茶口味的，红豆味很重，然后它是有一点点苦苦的味道。它下面一样是有糖水，但它那个糖水的话用的是黑糖。现在太阳已经下山了，富士山就没有像早上那样子有点背光的状态，反而看得更加的清楚。我们从这边开始，这边的话是他今天的酒，就是柚子 sake。 这边是我们的开胃菜，接下来就是生鱼片的部分，还有龙虾生鱼片。我们的主食就是这个火锅，火锅吃完之后呢，还有一个结尾的菜，这边还有一个小的汤这样子。然后饭的话是现在还在煮，可能还要再等个十分钟左右。这边还有一锅，这是味噌汤。尝一口它的汤，好香啊！超好喝的，它的汤好甜啊。那我就开始吃它的开胃菜吧。吃一下这个，这应该是鱼汤果冻，上面是有鱼子酱的。接下来这看起来像是鱼肉沙拉，它们都形容好吃哎。龙虾。刚才我们的服务人又进来了房间，他拿了这个，然后还有这个。哇，其实我们两个吃完前菜还有他的生鱼片，现在已经开始饱了，我们想要休息一下再吃主餐，然后他就已经进来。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就是他的 miso soup， 他的 miso soup 里面是有螃蟹的，超级丰盛，但是就是我们两个小鸟胃的真的是很怕浪费。那接下来吃这个吧，它这个鲍鱼的话，它是有煮过，但是它没有特别去去内脏，所以我要自己去一下再来吃。
它是带有淡淡的奶油味，然后还有一股蛮浓的香菇的味道。它应该是在一个锅里面去炖那样子，然后汤底的话就是有香菇。它这个肉看起来很肥美耶，我的火锅看起来差不多都可以吃了。然后它就是有给两种酱，这个是芝麻酱，然后这个是醋酱。我刚刚有试过这个，我觉得这个有点太酸了，我决定多加点青菜。我觉得它的肉虽然很嫩，但是它的油花蛮多的，就是我没有很喜欢吃那么油的肉，所以我先把青菜全部吃了。它的汤底基本上是没有任何调味的，所以这个就是水煮青菜的味道。要的话就是要加他们的酱，加一点芝麻酱好了。来尝一下它的味噌汤，现在都已经有点冷掉了。然后它的螃蟹，它主要肉都清空了，它主要是为了就是汤里面能够有螃蟹的香味吧，还有点苦苦的。好啦，我们现在要进入甜点了，它这一碗应该是奶酪，然后它这边有一个富士山的蛋糕，还有一个应该是马吉之类的东西。看一下这个富士山小蛋糕，很可爱耶。先吃它的奶酪好了，它好像不是奶酪，它是椰子口味的果冻，其实还蛮好吃的，不会很甜。然后再来吃它的这个马吉，里面好像有料，里面的料是草莓果酱。它的这个富士山蛋糕真的太可爱了，有点舍不得吃。它是那种慕斯蛋糕，就只有下面这个巧克力的，它是比较海绵蛋糕那种口感，然后上面的话就都是慕斯的口感。那白色就是牛奶味，绿色的就是抹茶这样子。它的晚餐真的都还蛮好吃的，每一道菜都很好吃，都有自己的特色，但是就是它的分量真的蛮大的。现在开始怀疑是不是日本人的食量都挺大的，因为要全部吃完真的不太容易。现在的时间是差不多8:20，等于说我们其实已经吃了2个小时了，就是因为真的太多吃不下，然后就中间需要一直休息这样子。但是我们每一个都是有吃完的，就是没有浪费，很棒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已经从饭店 check out 了，我们现在要去天上山公园，但是我们刚刚 check out 之前看了富士山是刚好被云遮住的，不知道上去还能不能看到什么东西。不过因为山上也是有一些游客的景点吧，所以可以去参观一下。那我们现在先过去那边搭缆车，搭缆车的在这边。富士山已经被云盖住了，这个太可爱了。这边有摆很多可以拍照的设施，不过就是今天真的是运气不好。那我们就是现在在往上走，它上面有秋千，这边就是秋千啦。它前面有那个贩卖机，一次是500块日元。但是今天的富士山看不见了，所以我们就没有要特别上去。不过我们打算就是往上走，它好像上面有个观景台这样子。这就是观景台啦，很多人在上面就是排队拍照这样子。不过不用上去就已经可以看到很完整的富士山了，虽然今天看不见。工作会面临新挑战，这有点惨，我不要。我的团子它是黑糖，
然后黄豆粉口味的，还有他们的热巧克力上面，巧克力粉好像没有融化，然后还有棉花糖。我们要离开啦，我们下来了，我们现在要来买这个饼干带回去当伴手礼，去吃午餐，吃这间天妇罗，好像要排队呢。我们叫的午餐来啦，我叫的只是一个普通的乌龙面配上一只炸虾，然后呢这边的话是一个炸牛排。我们准备要去搭富士回游回东京了，现在的山头一样是看不到。